太多了。就是，你不是要答谢我们消费者吗？答谢。我说你啊，赶紧走吧啊，我们还好多工作没做呢。走吧。那算了，我不卖了。一支牙刷要16元呢。这两位先生也许没有明白我的意思。这位先生，我是汇成公司的广告员，我们正在举办一次答谢消费者的活动，我们免费赠送您2支钻石金牙刷，您买一支？对呀、啊，一共是3支，16元。不说1支16元吗？还免费赠送您2支啊？我们就要赠送的，不要要钱的。你傻啊？你弱智啊？大哥，我错了。您看我做生意的也挺不容易的。您要是真想要，您给16块钱，这3支就是您的了。等等等等等等，这一支牙刷到底多少钱？16。3支呢？16。这一支牙刷多少钱？16啊，还免费赠送您2支。你这么大人识数不识数啊？我说的是一支牙刷，一不是3，好好听清楚了啊，好好说，我可没耐心。16。不是，你要真想要，我白送给你啊。那不行，凭什么呀？我认识你谁呀？你凭什么送我呀？我问你一支牙刷多少钱？这一支牙刷多少钱？说呀。我们正在举办一次答谢消费者。少来这一套！你不是非要进来卖牙刷吗？我买，我掏钱买。可我问你，一支牙刷多少钱？这一支牙刷多少钱？说呀！你哭什么？你哭什么呀？这有什么难的？一支牙刷多少钱？我家还有80岁的老娘呢。都给你们，让我走。不行，告诉你，必须得说说。别说，坐那。黑子啊，过来发牌，干嘛？玩牌。玩什么？砸金花。玩多大的？你有多少钱？我没钱，我只有牙刷。牙刷就牙刷，照牌。好料1吨半，图拉，食量有些下降了。拉屎5次，颜色呈黑黄色，正常。出门散步4小时，图拉，你是不是有点不高兴了？为什么？啊？没有犀牛鸟帮你吃虫子，我不是每天帮你洗澡吗？而且你知道不知道，有犀牛鸟这回事还说不定呢。那时候你还太小，非洲草原是什么样子，恐怕你都忘记了吧。新的犀牛馆快盖好了，园里准备拨田再买头犀牛，也许是头温柔性感的母犀牛哦。5月16日，图拉，草料2吨，苹果1公斤。7点钟回栏就寝。5月17日，草料2吨，拉屎5次。8点钟出门上班，穿淡紫色套装。6点钟回家，买了许多食品，很高兴的样子。7点钟一男人来访，一夜未离开。5月18日，一早传来吵闹声，男人离去。他追下楼，哭了，1星期哭的第3次。
5月19日，图拉有点拉稀，犀牛尼克尔有发情的表现，白犀牛塔纳无动于衷。感觉从哪儿来？心脏、血管、肝脾，哪一处内脏里来的？或许有一天月亮靠近了地球，太阳直射北回归线，季风送来海洋的湿气，使你皮肤滑润，蒙古形成的低气压让你心跳加快。有的犀牛喜欢生活在浓密的森林中，有的犀牛喜欢生活在干燥开阔的草原地带。犀牛的名字来源于希腊文，它们属于热带动物。世界上犀牛分五种：黑犀牛、白犀牛、苏门答腊犀牛、印度犀和爪哇犀基本已经灭绝。像图拉是生活在非洲草原的那种。一只非洲的黑犀牛。你养的？对，我养的。犀牛的视力特别差，人长人一米之内它都看不清楚。动物园的犀牛我见过，可我还从来没见过一个养犀牛的。他们说对动物有耐心的人对女人也有耐心，你有吗？我没有，我是养犀牛的。那你会开车、打电脑、说英文吗？都不会。太好，我最讨厌那些人每天就知道学电脑、学英文、学开车。养犀牛太棒了，简直像个艺术家，像陈飞那样。哎，你是不是从小就喜欢养犀牛啊？嗯，不是不是，我从小的梦想是当飞行员。我本来可以穿着收口的皮夹克，带着风镜出现在画报上。初中刚毕业，我考过飞行员，样样都合格，除了眼睛。我应该是个飞行员，就像犀牛应该是老鹰。当然我知道我们不该靠嗅觉生活，但是很多动物是靠嗅觉生活的，像非洲的大象、斑马全凭着嗅觉。当然他们的嗅觉不是最棒的，鳄鱼的嗅觉特别棒，鳄鱼凭着嗅觉捕食猎物。秃鹰的嘴的两旁有一个很大的开口，全凭着这个开口捕食猎物。有一种斯堪迪纳维亚的海燕，凭着嗅觉捕食沙曼小鱼、海蜇。鲨鱼的嗅觉更别提了，鲨鱼凭着嗅觉在大海里随心所欲，想吃什么就吃什么。人的嗅觉不灵，人100米以外的味道根本就闻不到。柠檬，柠檬味的口香糖。对，是柠檬味的，你要吗？啊，不，谢谢。我刚到动物园的时候戴着一副大眼镜，同事们都笑我，哎，你从来没见过一个戴眼镜养犀牛的啊！我就把它扔了。为什么？犀牛个儿太大，不戴眼镜也能看得见。那你能看得见我吗？看得见。看得见吗？看得见。陈飞谁呀？陈飞说我是一个阴谋家，他说我对他好其实是想霸占他，他说我是强权制度民间化的体现，他说我是弱势群体对强势群体的道德化企图。别人都说我对他太好了，他不配，你看他怎么说。对啊，我就是要不配，我要是配能显出你好吗？你见过那么有个性的人吗？挺有个性的。
野兔的大部分时间是在追逐尽量多的母兔，而柴的一生只恋爱一次，而且跟他的母柴厮守终生。什么意思？动物学课本知识。是吗？可是我听说柴是吃死人的。不对。对。不对。就是吃死人的。那人的偏见。柠檬味儿的明明。